欢迎来到黎春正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迪丽热巴海边写真超火辣，间接打脸生子谣言。一线女星迪丽热巴，五官深邃，身材高，最近却陷入密婚、怀孕疑云，逼得女方经纪公司多次否认并扬言提告。迪丽热巴工作室晒出一组海边写真照，只见迪丽热巴身材曼妙，小腹平坦，丝毫没有生产的迹象。迪丽热巴工作室10日晚间在微博释出一组海边写真图，迪丽热巴画注精致的妆容，佩戴金色的大耳环，身穿黑色绕颈及膝洋装，贴身的剪裁凸显无赘肉的好身材，胸前和背后更有个三角形开口，隐约透出血肌。照片中还可以看到她脚上穿着高跟鞋，再次破除了怀孕传言。这组照片一经发出，便引起了大量网友的关注和热议。迪丽热巴身材之所以备受瞩目，是因为她一直以来都非常注重自己的健康和形象。她每天都会坚持进行一些体育锻炼，比如瑜伽、跑步等等，以保持自己的身材。她还注重饮食和休息，让自己的身体保持在最佳状态。因此，在这组照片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她身材非常完美，尤其是腰部和腿部线条，简直就是一个完美的曲线。其次，照片中迪丽热巴脚上穿着高跟鞋，也引起了不少人的关注。因为之前有传言称她已经怀孕了，而穿高跟鞋会对胎儿造成不良影响。这也再次证明了她并没有怀孕的事实。迪丽热巴这组照片的拍摄地点也非常值得一提。她选择了一个美丽的海滩作为拍摄地点，让自己和身旁的风景融为一体。这充分展现了她对自然和美的热爱，也让人看到她追求自由、健康和美好生活的态度。迪丽热巴光脚站在沙滩，任海风吹拂黑色秀发，她也忘情地摆了几个撩人的姿势，每一张都像时尚大片般，美的很不真实。另一个场景，迪丽热巴站在户外，仰起头享受暖阳的沐浴，侧身的曲线一览无遗，小腹超级平坦，完全秀不出韵味。迪丽热巴这组海滩美照再次展现了她的美丽和健康。她的身材和形象都非常完美，让人为之惊叹。同时，她的态度和追求也值得我们学习和借鉴，让我们一起向着健康、自由、美好的生活目标前进。迪丽热巴去年底被狗子爆料，称她与男星黄景瑜热恋，两人甚至已有爱的结晶，双方不满被造谣，透过工作室发布正式声明驳斥，强调已请律师搜证，将告乱说话的网友。上月28日，迪丽热巴拍摄广告的花絮照流出，只见她穿着短版背心作势挥棒，身材纤细，小腹平坦，再度打脸偷生子的传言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